这是我第一次见花儿，不寻常的旅行认识了不寻常的他。花儿做过时尚编辑，当过旅行记者，开过南极旅行公司，管理过 whisky 酒馆，会打泰拳，喜欢潜水，特别能折腾。这是他现在的样子。2020年，他从北京搬到蓟县的矿山里，在矿坑生态修复区做起了生态教育的工作。这没有电梯，到火车站有点可怕。哟，你越来越像这儿的那个主人了。大姐刚才说我黑了。黑了。这个就是我们那个普门永续的农场，然后它这边1米菜园的概念就是非常普门永续。然后像刚才门口有螺旋花园，还有锁孔花园，也都是典型的普门永续式的生态设计。然后必须会有一个生态池，然后生态池我们刚刚注水化水，你到夏天时候这里开满了荷花，可漂亮了。然后去年的时候还有一个棕头鸦雀，一个野生动物在这儿孵了小蛋，那个小蛋就跟蒂芙尼蛋一样，特别好看，蓝色蒂芙尼蓝。然后今天我主要过来是想看看我们那个新落成的窑，我们新砌了一个窑。我们是可以吊炉烧鸡的。太可爱了，神奇吧？啊，把它给烧了，把这烧化了，没事，烧没了，回咱们能烧东西了，对吧？这是反正有院不花钱，一分钱没花。太神了，他们就是特别厉害，啥都能弄。就是你会发现，就是这个老院的智慧，然后包括他这个动手能力啊什么的。然后对，有一次我去那儿转的时候，我说：“哎，这笤帚是你们买的吗？”他说：“不是，大叔做的。”然后我说：“啊，这都行。”但是有趣的是，他们只能做，然后就是可能需要我们这种发现的眼睛。我说这可以做课呀。我们过年的时候，就大叔在洽谈区给他铺好了一块地儿，然后有很多这种什么高粱苗啊，什么麦苗啊，很多松枝苗啊，然后大叔就在那演示做这个东西。我们给他场景，然后那个笤帚他做好了都挂在那，上面贴着福字，扫黄土，我们会把它跟就是那个扫黄土这个传统联系起来。特别多人在那围观大叔这个，说：“哎，你看这传统的都没了，现在就小孩也在那体验做这个东西。”所以我就觉得就是这个东西，我觉得是我跟他们的一个联合。这些都是啥？这些是我们育的罗勒苗，因为现在山里面3月份外面还是太冷了。然后我们买的罗勒苗在屋里就育完了以后，它能比农场的先长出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做罗勒酱了。然后其实未来也可以告诉我们的客人，还有我们这些邻居们，就是其实像罗勒酱，你可以在家里就种2盆罗勒苗，然后你就可以做了，手做这个罗勒酱。你手接触土壤的就感觉很舒服，然后你也不抵触它。可能我们在城市里待久了，我们觉得它是脏的。但其实土壤是干净的，因为我不抗拒在山里或者任何一个离开北京的生活。我可能当时调研了150多个项目，就每天晚上都在看国内的、英文的、国外的、全球的，就是看英国是怎么做的，可能世界类似的项目怎么做的，然后慢慢的才整理出来我们想要做的是什么东西。打一把的事儿，你们把这些洗好了吗？对，你们也可以，其实这也行，就一层膜一封也行，就干净，也 OK。这都是一个类别，这都是山楂，然后这一个盘子一封。不是一层，不是这一层是一组，这样变就是你等于推拿着桌就是这一组走完一桌放一盘，走下一桌放一盘，这样很方便。你如果是这都是珍珠，不是都是山楂的话，对你等于要走6遍这个圈儿，好吧？我或者说就是很多我们其他的人，他可以在这儿，可以不在这儿，因为他本来家里不在这儿，他的选择就很多。但是对他们不一样，其实他们都已经家就在这儿了，最终他们其实选择跟着我一块儿做，我还是
就是也挺感激的吧，这种感觉。有让你特别感动的瞬间吗？当时那第一个小孩儿，他说那个什么二总，那个您说吧，反正我也是刚来的，我就跟着您干。就那么漂亮的姑娘被我拉着去堆肥捡带那个运垃圾什么的。然后后来待久了以后，我觉得特别有意思的事儿，就大家就像过日子，有点像亲人那种。比如说我们家老太太她来了以后，然后他们这些小孩就会说，哎，那个大阿姨到那个农场，就让阿姨在那儿坐着，我们这个干活，她就看着不是挺好的吗？这种东西我觉得特别有趣，就是可能是我以前在城市里面就绝对不会感受到的东西。对，大概是这么一个。那个树坑可能根据你们那个，就是因为每棵树苗情况不太一样，根据树苗大小，你们还要扩一下那个坑儿。就是因为你们种，其实要把它种稳当且种的持久，还不是说把它放进去就行了。因为现在是碧桃，对，就是会开粉红花的那种。我生活在北京，我享受的这些城市现代化的基础建设，这么高效、这么好的东西。其实都来自冀州呀，其实都来自我眼前的这矿坑啊。那一刻，我觉得说好像我跟这个坑有了某种联系。火。修复矿山以前的样貌，然后咱们修复完的样貌，就是这些什么梯田呀之类的，明白。然后再有一个就是咱们在这个矿坑上建立起来的这个一个旅游园区呀，明白。每个人跟这里有什么联系呢？北京人，你为什么要来这个矿坑来看一看，或者来植树，来给予，来修复这个地球伤疤呢？那我们想说，其实对你们享受的现代化的设施就来自于这儿，所以就是大家一个循环吧。我的工作是在学，就咱们做旅行的时候就不用说了，你每接触人，每看到东西都在学。后来做的日记更不用说了，那就是真的是学，一个一瓶一瓶去堆，几百瓶的。但你后来发现，你做了半年一年以后，你也能说出这些术语了。之前有人来参观学习，好多人说你肯定是做这个农业出身的吧？我说我不是，然后转脸说那个你是做教育出身的吗？我说我也不是。对，那你说哪来的呢？我说就是学的。我也跟下面小伙伴说，我说我是学的，我说你们也能学。就我记得那个我去非洲以前去采访的时候，当时在草原上面，然后就当地的向导总是能看到说前面有狮子，是吧？前面有河马，然后我们就在那儿眼睛跟瞎了似的，啥也看不见，就很奇怪，就他们怎么能看到那些东西？然后后来当时我记得那个向导他说那个，因为我们在城市里生活，我们的眼睛就聚焦在近的地方。高楼大厦、店铺、人流，我们其实眼睛的聚焦能力是很近的，但他们一直生活在那种旷野之上，他们的眼睛可以聚焦到很远的地方，所以他自然就能看